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王一。今天带来的歌曲呢是朴树演唱的《猎户星座》，这是一首降 E 调的歌曲，四四拍，变配调选 C 调，然后变着加在三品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歌曲的前奏部分。看一下前奏部分的和弦，第一个是一个 C 和弦，注意这个和弦呢，它是三子四指同时按在三品的六弦跟五弦上。第二个和弦，Em 杠 B，注意它的指法，C 和弦转 Em，中指保持不变。下面 Am 七，中指还是保持不变。在下面。是 F 挂二，拇指按在六弦一品，一个重复。其实呢，整首歌曲呢就是围绕着前面的几个和弦来回的重复。下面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歌曲的主歌部分。记得吗？那时的夜晚是如何降临的？什么都不说，像来自天空侵入指尖的触痛。你是否得到了期待的人生？慢速的跟着谱子一起过一遍。下面我们看一下歌曲的副歌与间奏部分。清晨飘晃，静悄悄的时光，清晨日暮，何处是我的归宿？副歌的弹奏方式跟前面是一样的，还是一个 C 和弦。间奏部分，到间奏部分呢，会有细微的调整，我们看一下。这首歌曲呢，弹奏方式比较简单，就是围绕着前奏的几个小节来回的一个重复。好，这首朴树的《猎户星座》就为大家讲解到这里。